年轻人对于婚姻的恐惧，其实呢，随着单身人口再创新高，也衍生出了一个新的名词，叫做“超单身世代”。这群人自主性强，非常重视理财健康，多半呢经济是独立的，生活精彩，早已经超越以往苦情单身的刻板印象了。就算是一个人也能乐在其中，这也让单身经济发威。像是呢单人麻辣锅、小家电都非常的夯，甚至有越来越多的人养成养猫小孩来陪伴。那么全台一年的宠物商机估计就有150亿。单身真的孤单吗？单身真的苦情吗？那可不一定。全台适婚年龄单身人口再创新高，30岁以上突破559万人。但这群单身者少了家庭的束缚，反而更享受生活。如果结了婚，你钱不能自己花。所以呢，越来越多人会觉得说，那我干嘛分给别人花呢？我可以计划自己旅游，我可以计划自己做很多事情，成长的课程。好，这是你的客人服务，这是肥牛，谢谢。看准单身商机，吃麻辣锅不用揪团，个人鸳鸯锅爱怎么吃就怎么吃，而且整排座位靠墙设计，客人面壁吃锅，吃相不怕被人看，更不用担心一个人尴尬。刚开始来说，还是会以大概两个人或者约朋友来吃的比例会增加。那现在越来越多人知道之后，我觉得从大概一开始一两成到现在大概4-5成左右。不止单身饮食夯，对年轻人来说，相较于结婚生子，压力大又怕养不起，倒不如养个毛小孩好作伴，贴心又不忤逆。哦，像小孩子可能会忤逆啊之类的，但是宠物不会啊，宠物就是很忠心啊，可以陪着你去做任何事情啊，他也不会说不啊。有超过80%左右，我个人认为都是单身的人。其实现在养小孩太贵了，在他们能够负担得起，而且又在有限的能力之下，他觉得养猫小孩对他们来讲是一个非常简单又有一个伴。宠物商机每年上看150亿元，让宠物店老板狠砸150万元押宝投资，大抢单身商机。就连个人版迷你锅、冰箱、扫地机等小家电也成为业者新一块兵家必争之地。从饮食到生活休闲，超越以往悲情单身刻板印象，新一代超单身世代更乐于投资规划自己的单身生活，也难怪单身经济越来越发烧。环宇新闻苏宏杰、刘亦如台北报道。